其实宝马后备箱两侧凹进去的这一块原来是有2个小网兜的，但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宝马主机厂给它减配了，这样就导致咱们瓶瓶罐罐的东西整理起来比较麻烦。像我呢是自己安装了一套隔板，常用的一些养护用品放在这儿非常合适，就不会来回滚动产生异响了。两边用的是这种魔术贴的，直接给它贴上去就行。看一下也是非常牢靠的。这种直龙加刺绣的设计，整体看起来非常美观，就像原车自带的一样。当你不需要的时候，把它直接撕下来就行了，非常实用。后备箱不知道如何收纳的宝马车友，赶紧安排上一套。